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规则不透明，张真源白鹭洲申犯规没人管，跑男口碑彻底翻车。说到跑男这档综艺节目，那还是有很多话题可以聊的，从嘉宾阵容到节目内容，很多东西都是观众非常关心的。毕竟跑男是一档做了10多年的老牌综艺，正所谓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再吐槽也是曾经的爆款，现在依然不会太差。在以前的跑男当中，嘉宾阵容是邓超、陈赫、鹿晗、Angelababy、李晨、郑恺、王祖蓝，这几个人一直都是被观众称之为封神阵容的。其实这也是正常，毕竟当年综艺节目的发展并没有这么猛，竞争对手也没有这么多。在这样的好时期，跑男有了这样的神级阵容，那自然是能成为爆款的。毕竟鹿晗和 Angelababy 都是顶流，一档综艺2个顶流，这绝对是能掀翻天花板的水平。当一档综艺能同时拥有2大顶流的时候，那爆了是正常，不爆反倒是有问题的。相比之下，现在的嘉宾阵容改变是相当大的。邓超、陈赫、鹿晗、Angelababy 这几位被观众极其喜欢的人都离开了，老成员只剩下了李晨和郑恺2位。虽说回忆杀的效果还能达到，但观众总觉得还是差点意思的。后来加入的这几位嘉宾都是相当有人气的，沙溢、周深、白鹿、宋雨琦、范丞丞、张真源，每一个都是流量担当。当然，要是比鹿晗和 Angelababy 的人气，那绝对是有差距的。要是比当下娱乐圈的平均水平，那还是高出一大截的。当跑男的嘉宾阵容稳定之后，节目的收视率和口碑也都是呈现上升趋势的。大家也看到了，第13季的节目每期收视率都相当高，绝对是有一种回归巅峰的趋势。在内容上，前几季的节目和现在的节目也是有差别的。在以前的节目中，很多都是那种团结合作的项目，让人看得相当燃，相当有能量。相比之下，现在的大部分项目都是娱乐搞笑为主，以前那种项目也有，但是在比例上减少了很多，可以说是点到为止。在这几年的节目中，很多老粉经常会吐槽节目内容的这种变化，因为在老粉的眼里，现在的跑男就是跑男不跑。当然，我觉得这一季的运动项目还是比较多的，而且每一位嘉宾都非常给力。比如大家一直都吐槽的沙溢，在以前的时候，只要看到一身肥肉的沙溢，大家就会吐槽节目组的选人有问题，因为沙溢就是跑男的反面教材。不过现在的沙溢瘦下来了，也能跑了，也能跳了，这真的是完成逆袭了。按照沙溢这样的状态，只要他能坚持下去，那绝对会成为观众心中最完美的常驻嘉宾。比如这一季新加入的李云睿，李云睿以前也参加过好多次跑男，但真的没有太多关注他。自从李云睿火了之后，他的镜头变多了，这才发现原来李云睿的运动能力这么强，这绝对是一个宝藏。真心希望李云睿在下一季能直接升级为常驻，因为只要有他在，这些运动项目就会非常燃。时间过得真快，现在这一季的节目已经迎来收官了。在最后一期的节目中，范丞丞如愿当上了总导演。不过有一个游戏却是让人非常尴尬的，不管是该怪范丞丞这个新上任的导演，还是怪老导演姚一天，这都不重要，反正说这些只是为了让节目以后变得更好。规则不透明，张真源白鹭洲申犯规没人管，跑男口碑彻底翻车。在这期节目中有一个指压板跑步机游戏，只是看一下道具就知道这个游戏有多刺激了。这次的指压板是小竹笋，只是站上去就已经让嘉宾难以承受了，
这次直接来了一个跑步机，这绝对是要人命啊！当然，就算是难受也必须要坚持，因为明星赚的就是这份钱。既然规定在指压板上行走，那就照做，要不然观众必定会吐槽。本来是一个挺好的游戏，但没想到有几位在玩的时候却硬是违反了规则。张真源在玩之前还是相当自信的，上去之后分分钟就不行了。为了能坚持下去，张真源直接整个人伏在了沙溢肩膀上。看到这样的画面之后，我真的想问，这不犯规吗？为什么没人管呢？张真源这样扶着沙溢，他脚下自然就没有那么疼了。白鹿上场之后就更过分了，直接左边陈哲远，右边周深，一手扶一个，这简直就是不把规则当回事。大家都知道，白鹿的体重是相当轻的，两个大男人是完全可以把他撑起来的。当白鹿拥有了这样的左右护法之后，那真的是如履平地。虽说依然可以感受到疼痛，但绝对是能让成绩翻好几倍的。话说没有最过分，只有更过分。周深上场之后，这个犯规程度可以说是达到了极致。一开始周深没走两步就直接来了左右护法，一个是陈哲远，还有一个是李云瑞。周深长得比较矮小，体重也没多少，有了左膀右臂之后，游戏变得轻松了不少。原本以为这就是终点，没想到转眼间郑恺也加入了。郑恺直接从背后用双手把周深架住了。当有了这三个大男人之后，周深的大部分重量已经被分出去了。说白了，现在周深的脚下承受的疼痛可以说是非常轻的。看到这里，我真的想说，直接把人抬起来的了，游戏都这么玩，那还有公平可言吗？当然，这也怪节目组的游戏规则不透明，没有设置硬性的违规。话说，即便是没有规则，那观众也是可以看得出来违规的。毕竟这样的操作要是可以的话，那体重轻的人上去可以走2个小时，人都架起来了，还有什么不可以的呢？这根本不叫指压板跑步机，这应该叫太空漫步，反正看的人还是挺尴尬的。真心希望节目组在以后设计游戏的时候能多用点心，在规则上一定要明确违规选项，毕竟游戏就应该保证最基础的公平公正，要不然就会让人看得尴尬。2. 奔跑吧13欢乐收官，白鹿动情告别，全员相约秋季特别篇。7月18日晚，奔跑吧第13季在浙江卫视迎来收官之战。澳门站的终极挑战以 PD 竞赛为主题，范丞丞化身范 PD 发布任务，李晨、郑恺、沙溢、白鹿、周深、宋雨琦等常驻成员与飞行嘉宾陈哲远、李云瑞共同上演了粉笔保卫战、指压板耐力挑战、泳池大乱斗等爆笑环节。沙溢的意外退场，白鹿高歌临江仙分散疼痛，周深秒破郑恺的 AI 魔法等名场面，将欢乐氛围推向高潮。温情告别与高光时刻。节目播出同日，快乐因子白鹿在微博发文告别，快乐因子又暂时告一段落啦，嗓子恢复，再继续奔跑，并附上与每位成员的合照及幕后花絮。他分享的粤语情话、光脚走指压板唱歌等趣事，引发粉丝感慨真诚是永远的必杀技。本季他以瑞丝白 CP、土味情话及带伤录制的敬业态度，强化了综艺引擎标签。其他成员同样亮点纷呈。周深拆台郑恺的爱魔法，蹲身数秒找出粉笔，被调侃人类智慧碾压科技，高空拼图环节克服恐高，贡献缝纫机踏板腿表情包。宋雨琦背诗挑战无视干扰，泥潭变身猜拳战神，逆袭成全能王牌。新生代崛起，张真源泥潭撕名牌一挑二，水枪大战逆风翻盘，李云瑞冰箱躲藏，秋千挑战展体育生实力，获封黑马。争议与掌声并存。
范丞丞因撕名牌环节一句“这游戏真无聊”遭遇质疑，但节目组澄清其为效果设计，多数观众肯定其灵珠杀手等活跃表现。而孟子义初期笨蛋美人形象虽有争议，却以自嘲幽默成功圈粉，印证了节目真实感的价值。奔跑不息，秋季再聚，收官并非终点。白鹿以秋天再见埋下伏笔，确认9月将携原班人马回归特别季录制。本季通过非遗文化融合、沉浸式剧本杀等创新，在收视竞争中稳守阵地，更以澳门地标推广深化文旅加综艺模式。奔跑吧，快乐不止于此。正如白鹿的注脚，这场夏日狂欢暂歇，却已为下一程埋下热望的种子。